刚我听到那个，我听到有人台下说对，我们团的名称叫做雅阁合唱团。好的，我们马上带我们第一首歌，所以我停下来。来吧，宝贝。首先是我们的鼓手 May， 还有贝斯手全超，还有 keyboard 手兼和音小天使小刘，好，我们的吉他手菜菜，还有吉他手肚皮，好，我是主唱猛哲，然后这边是主唱雅阁，然后还有主唱雅阁，然后还有主唱雅阁，然后还有主。好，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那接下来，好，接下来这首歌呢，我们想要送给所有零二级的毕业生，就是希望你们在未来的道路上可以一起的勇敢向前走吧，我们带来这首《这一天》。
们就算重来一次，也还是会选择。